欢迎大家好，安山超级人，我今天又来到力宝赛车场，今天来的是小力宝，今天林秋昂又再度来试武田的车，等一下我们就来看看他的练习的情况吧，拜。黄组集结，你要去集结了？没有，还没。没有黄组，你今天跑黄组，要大杀四方了。车子快，怎么每次来好像车子都快？10到11号开油，车就一直往外丢，你车有倾角还是一直收不回来？因为你还要想要一直补。等一下，那个要怎么收？你是说这边哦？这边吗？大概对，这边。那你这边有退档吗？这边如果一直吹的话，会退档，对，会退一个，它也可以不要退。我有在思考说到底要不要退，但是现在重点是你吹到后面会速度太快，进不了弯，我会一直杀到很。就这边哦。对。哦，那你应该是，你可以试一下这边早一点切啊。啊。早一点出开还是切啊？早点切，这边少补一点油的意思。你要不要试一下？啊，就是你走外或者是走内都没关系，重点是你车子不要太糊，角度不要太糊，你就是直一点。你直一点，你这边就可以骑煞。哦，那等于我这边就要先收线了。对，你可以试一下，因为你这边多补的话。你这边就会遇到那个问题。对啊。那如果像这边呢？这边我几乎大概吹到这个点，就会刹车，就会放掉了。对。那这边没关系啊，重点你要看这边啊。啊。对啊。收线。你这边没问题，这边就没怎么骑都没问题。对啊，这边要看这边会不会。就看你后来怎样对比较好。那个就是。它等于是体积最小的挡车啦，它转弯都一直整个在补，对哦，太车太快了，对，车又轻，对，有点太晃，感觉有点悬吊跟不上哦，对，有没有比它速快？啊有，比改的还要再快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车太轻的关系，而且因为我们今天也没有外壳了。因为我们那一台车其实是都有计划想要比赛啊，对，因为我们改那种车，就以前就常改，就是应该不会比阿祖慢，对啊，你骑就是应该有感受到，对，有感受到，就是有竞争力啊，哦，但是就是悬吊那些跟那个，可能就是要调这些这个部分，基本调整，对，然后那台车龙哥说会改成流罩。哦，有了那个，有跟我讲说之后还要改分离板，对啊，都要调嘛，还不熟悉啦，整个在档位也都还没有确定好。对啊，有可能识别也要换啊。啊，要，因为它还没有过拱门，没多久就断油了。是哦。它齿比太大。六档啊，你现在就六档啊。六档断油啊。过拱门六档就断了，还要一直吹着。它是体重比较轻，所以可以吹。原本它齿比是安定的。哇塞，定吗？下一次等你，还是下次给姑姑的。好，就是帮我帮你做的。Driving.
个家私话说这台车怎么了？那骑四百吗？出的好快啊！那个，你脚开啊？嗯，跟你抛的跟那个三百一样远的感觉。嚯！101.376，飘毛毛雨，然后你骑101，你是什么意思？在努力找。那你刚刚这一节骑起来有什么感觉吗？哪里可以再更好，还是哪里觉得比早上好了？我觉得可以更晚刹车。更晚刹车？它那个是原厂刹车，你是觉得不够力，还是比自己还可以再晚？对。那悬吊，你如果觉得再晚，悬吊要不要去调什么东西？现在支撑力都够。现在支撑力都够。它有很抛，是因为车太快。对。你受不太住了，受不住了。我看你都已经快，最后一弯出弯都快贴到红白砖上面去了，对啊。那你自己觉得跟 R15 骑起来特性上有什么不一样？不一样，稳定度不一样。R15 还是比较稳。对，可是它这个比较快。它的灵活度快很多啦，差不完全不一样。R15可能比较像300那种稳重的感觉。对，它这个就是真的是150那种。对对对，灵巧。对，那你喜欢高把还是低把？高把呀。高把呀，跟你的邻居一样。还是以后你比赛车都改高把？可以啊，上公升级也都改高把。耶，骑完了，但是其实现在还蛮早的。
对对对，因为下雨了啦。对啊，刚刚下大雨，地板湿湿的，所以就决定先休息了。对啊，车子好像也是有些东西要再整，要调整一下。对，比较休息，平安下装。今天也是骑五天的车嘛？对。今天好像骑的跟上次不一样。对。上次 R 三，这是小阿鲁。是的，这骑的是小阿鲁。很感谢武田邀约这次的体验。所以今天原本应该是五节吗？对，那我们骑三节就回家了。骑三节就回家了，可惜。今天骑最快应该是101点三吧 ，OPT 大概101.1多。对，因为很可惜没有进一分啊。对啊，因为今天台风要来，不太稳定，就因为在飘毛毛雨，然后刚刚就是下大雨，所以要提前收东西。但结果现在雨又没了，地板也不知道干了没，但是算了，没关系，下次还有机会。对，啊，这个练习车而已，刹车都没改，你就可以骑101。原来原来，引擎有动。对啊。哇，要是兼部老师在要多好，可惜他确诊，不然他一定爽死。哇，这个车怎么这么强？还是明年就比改装组交比较强。好，都好都好，有车骑就好。对，有车骑不奢求太多。哎，那像你这次你骑法有变吗？因为上次不是有说，就是有稍微改变一点点，还在习惯，还在习惯。对，习惯完应该会再更快一点。那你觉得这样跟你平常骑法有什么差？就是一个完全不一样，一个是前刹，一个是后刹。有时候我以前都是后面退很重，对，那这次的话就前面刹比较重，所以整体上还是有一点不太习惯。那你觉得设定上两种骑法的设定会有差别吗？哦，完全不一样。对，所以可能要一整个的风格都是要习惯调整。对，那他们车型就比较偏向是要刹车刹进去骑的。对，用挡刹的骑法可能会比较好。对，因为动力上比较不一样啊。对啊，它可以让你确实减速之后还是加速冲了出去，不需要转速一定要盯在很高的。对，不需要后转，就是车辆设定的差异啦。对啊，如果更多的时间就可以跟技师去商量说你的车喜欢怎样的这种设定。像今天骑的小阿鲁就跟你的07一样，都是高把。希望以后的车都可以高把。跟布老师讲，你的阿万也改高把，他来帮你推。我来帮你破秒。校长先破完一轮，然后现在我改高把，看07往可以骑多少。今天大概也就这样，差不多了吧。我们下次见。我们下次见。拜拜。